风尘一度年，到今沧桑与爱愁，今见那扶桑阔少属于秋，今见那王孙公子家风流，是这般神婆暖儿几时有，是这般趁着裙子哦。我再问你，今年年纪有几岁呀？21岁帮说。我再问你，可否成婚？与配与
同乡。啊，这帮的张儿女爱是情人独自为衣裳转来无理去，妇女逃难遭深山，天南地北各奔走，犹豫骗子陪挂名，从此沦落在情里。我这房里你的父亲我心，他叫姓爽，姓爽， 54也想盼望去的呀。原名不叫姓牙金，我是叫雅琴，怎么了？总算是老天来保佑。没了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我就是你的乡邻秦钟，锦宗，小时一起玩过地上。啊，姚金姑娘，你听了？你怕死呀？那一声挑担媳妇去来远，与你无下不在距离。他告我妇女13数一句，他告我将到必还发去。谁知道我与你不刚分手，那五八成家贴满我的雨，可记得彩云之心长银两，做了好事心不乱。我见你容貌像姚琴啊，就像当面的问情意，可是你另外名气身价高，所以是积蓄善良，我登门求。谁知你名利好在不开口，这里是你巧言我在原来是此样。他从女子的色情语，等是我不安进来才心里。强原来他是要情有实力，他是我不真心意呀。他受人之苦不知道，他求人之危不知情。我越思越想越情不，越快越爱，越想起。这样的事与郎君哪里有？我只要从良去随他走，做一对患难夫妻。